一场马拉松赛事造成21人遇难的惨剧。近日，甘肃白银马拉松赛成为全社会热议的焦点。造成这场事故的直接原因是大风、低温、冻雨等极端天气。人们在为遇难者惋惜的同时，也再一次认识到户外运动中失温有多么的危险和可怕。2010年，特战山地旅在穿越长白山途中就遭遇了一场极端天气，全体队员经受了一次失温的考验。这次穿越计划行程是7天6夜。第3天早饭后，我们从温泉营地拔营一路上升。这时天空中阴云开始聚集，随后下起小雨。披上雨衣，我们冒雨继续行进。随着海拔的升高，雾气变得越来越重，雨也没有停止的迹象。上升到台原地带时，我们每个人都浑身湿透。此时我们已完全暴露在开阔地带，风急雨大。刚才负重上升过程中身体产生的热量已不足以抵抗外界的寒冷，雨水顺着帽檐和衣袖不停地流下，我全身不停地打颤。再看其他队友，情况也不比我好到哪儿去。于是我们决定停止前进，冒雨就地扎营。此时我的双手已不停使唤，用嘴不停地哈气，方才恢复知觉。队友们互相配合，费了好大力气，帐篷终于搭了起来。钻进帐篷中，终于长出了一口气，换上干衣服，烧水取暖，身体逐渐恢复了温暖，有一种重新活过来的感觉。雨不停在下，一夜过后，拉开帐篷门，外面已是白茫茫一片。此时正值东北的秋季，山下应该是艳阳高照，秋老虎正肆虐，而在海拔2100米的这里，却是一片银装素裹的隆冬景象。经过一夜的休整，我们都已恢复体力，湿衣服也基本上被体温烘干。这是行程的第4天，全天我们都在风雪中前进，能见度极低。为确保安全，我们调整了前进路线。当晚扎营在一个河谷中，经过1天的跋涉，露营时又是全身湿透。因为木柴被雨水浸湿，且天空中一直飘着雪花，浪费了一个气罐，篝火也没能成功点起。最后还是靠气罐和炉头，我们在帐篷中做饭取暖，又平安舒适度过了一夜。第5天，我们沿河一路下撤，按备用路线顺利出山。本次穿越虽然没有按既定路线完成计划，但全体队员平安无事。而这次难得的经历，让我们每个人对生命都产生更多的思考。风雨之夜的2个夜晚，我们每个人都深刻体会到了幸福的含义。在大自然面前，人类是微不足道的。懂得敬畏，学会放弃，反而让我们收获更多。户外的路还很长，只要生命还在，未来的路就会一直延续。